我那天一摸到，我真的是有点吓到，粉质很棉滑，就很神奇，显色度非常的好，他很贴心，都有帮你写好说每一支刷具的用途。设计这组刷具的人是真的有在化妆。不要说这个眼影盘有什么缺点的话，我觉得就是。嗨，我是 Suna，今天我们一起来开箱丫丫的眼影。我本来是想要跟其他的产品一起拍一个大开箱就好，可是呢，我一摸到它的粉质，我觉得哇，真的是很厉害，所以我就想要好好的来帮它拍个开箱。那这次我也顺便买了丫丫的刷具，就它跟031联名的这一组，但是我只有买眼影刷的部分。哎呀，这个有点难打开，因为它另外一个是粉底刷，一个是蜜粉刷嘛，我觉得我没有使用到，所以我就买了这个6支的眼影刷具。它这边很贴心，都有帮你写好说每一支刷具的用途，然后这边也都有介绍，我觉得这个设计很可爱。那丫丫这次眼影盘做的是一个很简约的米白色纸盒的包装，打开之后上面有附一个小镜子，然后里面是6色配色，然后这边有帮你标色号 A B C D E F。它的粉呢，我那天一摸到，我真的是有点吓到，上面三个都是雾面色，我觉得它的粉质很棉滑，就很神奇。你在这样子皮肤上面推开的时候啊，你不会感觉有一层粉，你就感觉它很完美的融入在你的皮肤，一推开就是完美的融合进去。不知道为什么可以做的这么的棉滑，它的亮粉色也不会是干干的那种，是带有一点点湿润度的。你看，也是一涂开就非常的棉滑，非常的显色。然后它的亮片都是走那种比较低调、细致、细腻的路线，不是那种粗大的。整体配色就是非常非常的实用。我是想了很久，到底要怎么来呈现这一盘。如果说照我原本自己的画法去画的话，好像有一点普通。后来我就想到说，丫丫有出一支影片是针对这一盘的教学，它示范了4种不同的眼妆嘛。那因为丫丫本身的眼睛是有双眼皮的，我觉得它眼型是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好看。那我就是有点好奇说，如果像我这样子的内双来照着它的4个方法来画这一盘，是不是也会那么好看？然后我在这边想要特别澄清一点，就是之前有人跟我说，他觉得我的眼睛的双眼皮还蛮明显的啊，应该不能算是内双吧。我必须要给你们看一下，如果我的眼睛整个张开然后直视着前方的话，就是一个几乎看不到褶子的内双。那你们平常会觉得我的双眼皮好像很明显，是因为我为了要让大家看清楚整个眼妆的颜色跟妆感，所以我面对镜头的时候会刻意有一点抬头，然后眼睛是有一点这样子往下的方向看，因为这样子我的双眼皮则会看起来比较明显，你们也可以看到那个眼妆的效果。如果我整个打开的话，你们就什么都看不到了。包括我在近照我的眼睛的时候啊，我都会是有一点点故意半眯的情况，我不会完全打开，我会这样子半眯，让你们看清楚整个眼妆。但我其实觉得内双也还好啦，因为我们平常跟人家讲话的时候啊，也不会一直这样瞪大眼睛看人家吧，这样子太可怕了吧。我们还是会有一些自然的眼神动作，例如说看左边、看右边、看上面、看下面啊，这样子。所以其实也不用太担心说眼影会完全看不到。好，那我现在就来先来参考丫丫画的第一个眼妆。当然这个眼妆不是我发明的，是丫丫示范的，我就是照着她的步骤画，然后看看在我这样子的内双上面的效果是怎么样。第一个就是沾 A 的颜色，整个把它铺在眼窝，哇，它这个眼影是非常的显色。我觉得我刚刚第一下沾的有一点点多，所以我再换这支晕染刷来辅助把边缘晕开。哦，这样子有感觉到这边的眼睛啊，这个眼皮消肿了蛮多的哈。你看这边有没有对比蛮明显的？然后它就再沾了一样的 A 的这个颜色，用下眼影刷，然后画在下眼影的位置。然后用眼线的这支6号沾这个 C 的深色，直接画眼线。然后它的饱和度真的非常的高，这样子轻轻的去拉，它就可以拉出一个很饱和的眼线了。而且它这个深色啊，完全都没有任何飞粉的情况，真的是粉质非常的服帖。然后它用手指沾了这个 D， 放在中间打亮。这个珠光的亮片就是非常的低调，很细细的那一种。然后小拇指沾滴，放在眼头。好，第一个眼妆我们来对比一下，我觉得它消肿的效果其实真的很好欸。你看这边这一块这么凸的肿泡眼的感觉，到这边就整个被削弱了很多。然后它的颜色，我其实刚刚真的是稍微的晕个几下，尤其是下眼影，我就是这样子随便挥个几下，它就是一个很自然的渐层，它不会有卡那种一块黑黑晕不开的问题，整个晕开就是那种很漂亮自然柔和的眼影。给大家看一下整体的妆感，我觉得就是很日常实用的那种，而且也很简单，亮片的光泽感啊，真的是很有质感的那种，一点都不会俗气，完全睁开给你们参考一下，是这样子。
好，再来第二个眼妆呢，它先沾了 A， 就跟刚刚一样铺在整个眼窝。好，这次我就沾了比较少一点了，因为它的显色度真的蛮高的。好，稍微把它晕高一点点，就可以修饰我这边肿泡的感觉。一样的 A 放在下眼影。再来呢，它沾了这个 D 的，打亮在卧蚕的位置。哇，这马上就变得很有神了。最后用手指沾这个 E 的珠光色，把它打在整个眼褶内。最后一样用这个 C 画眼线。那它的画法跟刚刚第一个眼妆一样，会有这种消肿的效果，而且因为它中间叠了一个深色的亮片，眼睛的深邃度上面就会看起来更漂亮。但它比较深邃的同时啊，又不会说好像变成大浓妆或是很老气的感觉，就还是自然中带有深邃度跟放大眼睛的效果。像我们这样内双的眼睛来说啊，睁开眼睛很容易上眼影就看不到了，所以下眼影的这个卧蚕啊，可以去帮助我们增加眼妆的重点，让我们张开眼睛虽然上眼影不是很明显，可是至少下眼影的卧蚕呢还是有增加一点加分的效果。所以我觉得内双眼睛呢是还蛮适合这个第二种画法的。好，我们现在要来第三种了。那因为我眼妆刚卸了两次，所以这边那个遮瑕有点斑驳，你们就是先不要看它齁。第三个眼妆呢一样是先用 A 来打底，我发现它的眼妆呢几乎都是用这个 A 作为主色。好，一样上在上眼皮，把它晕染开，还有下眼影的后端二分之一，然后他说呢要跟这个上眼影有一些连结在一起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终于沾取这个 B 的深一点的颜色，沾在这边后端，你看它的显色度非常的好，所以把它加深，然后它也很好的晕开，下眼影也稍微带到一点点这个 B 的颜色，再来用到这个 F 的颜色，它一样是上在整个眼褶内哦。哇，这个颜色超级闪亮的，我好像有点沾太多了。不用那么多，我自己平常很少会画这种亮粉整个涂满眼褶内的眼妆，还蛮新奇的我觉得。哇，然后他还会再用这个亮的最亮的颜色呢画在整个下眼影，它是整条这样铺上去的哦。哇，它这个亮片呢，我用刷子这样子干干的刷，它不太会往下掉，几乎是没有，顶多就掉个这边可能一点点一两颗而已。可它这样子大范围的刷上去，它都没有往下掉的状况，附着力做得很好。然后这个眼妆一样有画卧蚕，用这个 D 的颜色画在卧蚕中间的位置打亮。最后一样是画眼线，它这个眼妆的眼线我觉得可以稍微带粗一点点。这个眼妆的感觉跟第二款会有点像，可是因为它用了那个最亮的亮片呢，在眼皮跟下眼影这边都有做到这些闪亮的感觉，所以它是更适合那种出去玩啊或是派对，你想要更闪亮更有放大效果的时候，就会蛮适合这个眼妆。尤其是它在下眼影的部分就用了三个不同的颜色嘛，所以它在卧蚕的部分呢就是非常的立体又放大。但它这盘很棒的地方就是它所有的颜色都是做那种柔柔啊温温的，所以你无论再叠加多少个颜色上去啊，你的眼妆还是都看起来那么的温柔，不会有很强的侵略性。好，拉近看一下这个眼妆的效果，再整个张开给大家看一下。再下一个就是浓一点的眼妆了，一样先沾 A， 好，再整个眼窝，然后这个时候直接沾 B 这个颜色叠在眼褶内，然后用 A 这个颜色上在下眼影的位置哦，然后再来要沾这个最深的 C 了，直接给它加重在这个眼尾的位置。它这个颜色这样子叠，你不会觉得它脏，你会觉得它融合的非常好。然后它一样用了这个 D 的颜色，它说要画一个细的卧蚕。它的眼影粉真的非常好，它都不飞耶，就这样直接沾直接画上去一点都不会往下掉。然后它先用了这个眼线色来打底，就是先画一个底色出来，然后再用一个眼线液去画补一下睫毛膏，
好，这样子完成啦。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我内双张开，真的上眼你都看不到的关系，所以感觉妆感好像没有丫丫画起来那么重。整体这样乍看之下，会跟刚刚第三个眼妆有一点像，除非你要这样子有点半闭，你就会发现，原来上面的这个漂亮的渐层跟刚刚是不一样的。像我自己平常在画这种深色的堆叠的时候啊，最怕就是那个眼影晕到最后变成一坨脏脏的颜色。这个眼妆虽然用了很多的颜色去堆叠，但是在画的过程中都没有让我感觉到很惊慌，好像快要失控的那种感觉。就是真的很轻松，随便的晕个两下。但是我觉得除了这个眼影本身粉质很优秀之外啊，丫丫这组刷具也真的是帮这个眼妆加分了非常多。因为我真的用起来，它的刷子每一支都非常的好用，就是大小啊，例如说这个打底铺色用的这个二号刷子，它就是恰到好处的大小，你一画上去就是完美的掌握了你要铺色的范围。然后这个三号的重点用刷子啊，它不是那种锥形的，它是那种有点像小小的扇形的，它也是做到一个恰到好处的大小，有时候太小你就觉得晕得很辛苦，然后有时候太大你又觉得不精准。大家就是兼顾那个大小之外啊，还可以把它晕染得很好，也不会说太锐利的线条。然后五号这个下眼影用的刷子啊，也是那个大小整个掌握得太好了吧。每一支刷具的那个设计都是让你不用再额外去练习什么技巧啊，花什么心思去控制它，就真的不用，就是用上去都是帮你配得好好的。然后因为03一嘛，他们的刷毛真的也是做得非常的好，每一支在眼睛上面晕染的时候都不会刺眼，不会刺皮肤。但是我好像听说这个丫丫的刷具好像是不是之后不会再出产了，我不太确定。如果还买得到的话，我觉得这组真的是很值得入手的一组刷具。我现在觉得很后悔我没有在它一上市的时候就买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有一种相见恨晚的感觉。真的，我觉得你一用下来就是会知道设计这组刷具的人是真的有在化妆，真的知道化妆的人需要什么的，才会设计出这组刷具，我觉得真的很棒。那如果要说这个眼影盘有什么缺点的话，我觉得就是它的外壳是这种纸盒嘛，然后又是做这种浅色米白色的，如果说你的手不小心有碰到眼影什么的，然后你又沾到它的话，可能真的会比较容易脏掉。但是呢，整体的眼影粉质啊、配色啊什么的，画出来眼妆我真的觉得就是超棒。然后我觉得我今天蛮庆幸，就是我照着丫丫的教学去画了这四个眼妆。因为如果没有照着她的教学，我只是拿到就依照我自己原本惯用的方法去画的话，我可能不会去发现说原来这个眼影有这么多漂亮的画法跟搭配。照着丫丫的那个影片建议去搭配啊，去画出来，也尝试了一些我平常不会画的画法。例如说用亮片啊涂满整个眼褶内，是我平常不会这样子做的。我觉得就有尝试到不同的风格、不同的画法，还蛮有趣的。所以如果你们有买这盘的话，真的可以照着他的画法去画画看，我觉得很好玩。好啦，那总结就是，我觉得丫丫这次出的这个眼影盘真的是非常的优秀，还有他的刷具也非常的值得入手。那这个完全是我自己买的，不是任何的业配，只是我真的用到觉得很惊艳。好啦，那今天就到这边喽，希望你们会喜欢这影片，别忘了帮我按个订阅哦，拜拜。